从备受瞩目的动作跑酷类游戏，到如今人人喊打的片刻手游《忍者必须死3》的故事，似乎比许多人想象的更短一些。翻开游戏的评论区，你会看到各种各样的问题：是吐槽匹配机制的稀烂，是忍者之间不断加剧的平衡，是片刻背后的圈钱，是对抽奖概率的迷茫，又或是脚本盛行下的环境。我相信不少玩家都想一吐为快。2012年7月，忍一正式上线。尽管彼时的手游市场还是一片蓝海，但忍一并没有掀起太大的波澜。一方面是产品只上架苹果商店，另一方面也是忍一工作室小白在初期时只有4、5个人，想着研发后直接推出就行，根本就没有发行的意识，同时也没有能力再去搞宣发，导致不少玩家根本就不知道这款产品。在此之下，忍一仅拿到全球300万玩家，但数量少并不代表产品不受欢迎。相反，忍一在海内外的好评率很高，尤其是一代时期确立下来的倒挂系统，让它有别于后来其他的跑酷手游，为忍者必须死系列奠定基础。当然，在2012年时，说到忍者跑酷产品，可能另一款游戏会更加出名，这就是发行于2010年的跳跃忍者。玩法十分简单，就是滑动屏幕左右，使快速奔跑中的忍者躲避掉一个个障碍。如果消灭3个同类型障碍物，还会获得对方的技能进行冲刺，最终谁跑得更远，分数就会越高。说回来，在忍一之后，小白吸取了经验，于是，在忍二发行时找上了网易，由网易在2014年5月底代理发行。在一代原有的基础上新增武器系统，背靠大厂的2代比1代更加出色，开服首周便突破500万玩家，6月破800万，7月破1200万。尽管忍二的成绩是忍一的好几倍，但忍二也面临着自己的问题。先是外部天天酷跑风头正盛，忍二的体量根本无法与其相抗衡。当然，这不是最主要的原因，忍二被放弃，最重要的还是盈利能力。在后续的运营中，小白工作室发现忍二空有好口碑，但难以长期商业化，这对于工作室来讲是存活与否的大事。同时，天天酷跑的首月流水破亿，无时无刻不牵动着国内游戏人的神经。吸取了1代和2代的失败，以及参考市面上手游的盈利模式，忍三正式立项研发。忍三除了玩法上的推陈出新，还有一个核心点就是社交。要想玩家主动氪金，社交必不可少。之前在忍二中，不要说社交，就连正常的聊天功能都不够完善，而忍三则不同，社交下细分多种内容，包含家族、家园、好友、聊天等不同系统，为长期商业化准备。又加入了角色养成、剧情故事、PVP 竞技场等，而角色养成下又分出多个分支，涉及角色、装备、宠物和宝物等。说白了，天天酷跑占领大部分跑酷市场，使忍二的发行环境不够理想，但它也教会了小白工作室如何正确营收。从2015年初的立项到2018年上线，忍三的研发耗费整整3年，在不到20人的工作室中死磕这个赛道，最终忍三获得空前成功。2018年8月底，忍三正式上线，这次产品没有找外部运营商代理发行，而是由小白工作室全权负责。但小厂自有小厂的缺陷，由于1代和2代打下来的好口碑，忍三在发行前就备受各方关注。如今正式上线，此前积累的口碑在此刻爆发，又因为小白工作室没有运营上的丰富经验，导致上线当天便出现重大运营事故，服务器直接被玩家冲得瘫痪，团队用了整整7天才最终解决掉问题。这种事要是放在其他厂商身上确实棘手，但小白我们也说了，有此前的好口碑，又及时道歉并送出土豆皮肤，自嘲了一波自家的服务器，这才挽回了自己在玩家心中的形象。重新上线后获得广泛支持。2018年9月初上线不到2周的忍三，成功拿下300万玩家。10月底伴随万圣节版本到来，忍三开启了 S2 赛季。2个月后进入2019年，年初的忍三就来了一波大活。1月初推出首个新春资料片《百言凤舞》，星火系忍者小娇与新 SSR 武器祝融登场。在此推动下，忍三迎来了第一个巅峰，但这个巅峰的持续时间太过短暂。2个月后，2019年3月7日，忍三照例进行了一次更新。然而在本次更新中，天津苦无和异文字的调整备受争议，如天津苦无第2次伤害直接改成50%，并且第2次的冷却时间也遭到翻倍。而更关键的点在于苦无的玩家很多，其中的许多人砸锅卖铁才换来，没想到还没捂热就被一刀砍，自然无法令玩家所接受，致使苦无与异文字纷纷跌落神坛，游戏也出现了第一次大的退游。迫于玩家压力，官方在1周后道歉，并对苦无和异文字的玩家进行兑换补偿，但迟来的道歉却换不回来离开人的心。好在之后的时间，官方没有再作死，又逢19年举办了2届家族联赛，多个家族凭借实力从中脱颖而出，如 UFO、风林火山、望月阁、道和神社等。同时在深渊、悬赏令、家族联赛、竞技场和竞速模式等玩法推动下，游戏中无论是个人玩家的活跃度，还是队伍家族的匹配速度，都令每个人保持长期在线状态。无数人加入到一个个陌生的家族中，互不相识的一群人在群里聊天，每天想着开副本、打悬赏、练地图。8月伴随忍三1周年庆的开启，大家又欢天喜地地参与到皮肤投票中，最终苍牙获得了最高票数。不过周年庆的喜悦还未散去，游戏再次爆出问题。
2019年9月26日，为迎接金秋假期，游戏在凌晨进行了一次更新。然而在此次更新之后，却突然爆出多个漏洞，如首领奖励显示错误、抽 SSR 不消耗勾玉，以及战令奖励可以重复领等等。发现问题后，小白工作室检索服务器日志，对异常账号进行冻结。这样的操作本身没有太大的问题，但冻结账号就很难保证没有误封的可能。此外，就算不是误封，玩家也不会买单，因为封号就会涉及到一部分人的利益。尤其这是游戏自身所产生的漏洞，属于厂商的错，玩家买单，所以不管怎么解决都不会满意。本次更新的漏洞加上此前的种种，忍3的口碑在玩家间越来越低。进入2020年后，1月为迎接新春，游戏推出的节日活动再次引发争议。先是苍牙新皮肤苍雪飞狐定价268，被玩家疯狂吐槽圈钱；再是咒印系统的上线，开启新的氪金点，逼着玩家通过充值提升战力，不断拉开平民与氪老间的差距，游戏的平衡遭到毁灭性打击。不管从哪点看，官方被骂都不冤。之后2周年又推出忍者流派系统，分为基础天赋和流派天赋2类。一开始的双流派并没有太大问题，直到后来通过抽卡解锁，才算彻底变了味道。再加上流派的更新频率太高，每一次的出新要跟上节奏都得氪金。到了2021年1月，又出了一个命格系统，通过消耗人物碎片获得新的战力，换言之还是氪金提升。每一次的重大更新都在试探，导致数值膨胀和平衡崩塌。除了玩法以外，新出的角色强度也是一个比一个离谱。先是21年2月的杯斩苍牙和7月的伊贺，到后来洛青、卫里、紫元、笋白，东西越来越多，平民干不完，氪老氪不完，人物、武器、宝物等养完了，又会出现一批新的数值人物、武器和角色，大量人陷入到追求数值而氪的环境中。此前辛辛苦苦培养的角色，在新数值角色面前仿佛成了笑话。尽管各款数值养成游戏最终走的都是这条路，但当这一切发生在你所玩的游戏中，才明白感同身受的代价何其之大。